好了吧，姐？哎，咱盒马哪卖的？10块钱。啊，给我来一份呗。好的。哎，来，哎，腌成点啊。腌成点呗。好，谢谢。这都是啥呀？这是红烧土豆，酸菜粉，炒木耳，顺台炒肉啊，顺台炒回锅肉啊，这特别好。行，谢谢。你看这肉肥吧？啊，这锅包肉。这是炸鸡啊。啊，炸鸡，肉丸。炸丸子啊。啊，自己做的啊。自己做的。这是肉丸，这肉干豆腐，嗯，这是那个大头菜粉啊，这麻辣香菇，大麻粉，哎，土豆，啊，花生，烧茄子，烧茄子，哎，这有茄子最好吃啊，嗯，我看着有食欲啊，对，必须得来，哎呀，这个好，哎呀，好好，谢谢啊，哎，这一大份，10元啊，哎，啊，行行行，好，谢谢啊，好了，拜拜，大姐，谢谢啊。你们感觉东北10块钱一份，这个是10多种菜都可以一样来一点，这盒饭怎么样啊？值不值？又尝这菜味儿啊？那味儿还挺好的。东北盒饭必须都得蹲路边吃。嗯，蘸着一样，蘸也能吃饱。嗯。这木耳，你感觉我们这盒饭合适不？合适，这样，这奥良炸鸡啊，太值了，我跟你说。